朋友是还还会的啊、哦！感谢感谢我奥特曼姐姐，感谢。刚刚是有事儿出去了吗？我看你刚刚是有事出去了，应该。我、哦、海姐，你想拿上去是不是啊？拿嘛拿，那个耳朵上，耳朵上就可以。哎呀，好乖啊！看，哦，接电话去了是吧？恭喜恭喜我奥特曼姐姐，荣升八级。还吃火锅，海姐，我们晚上去海底捞吃火锅好不好？我们晚上去海底捞吃火锅，好不好？感谢感谢田田姐姐的人气票，感谢。咋啦？吃火锅还说一说到吃火锅就来劲儿是吧？又要坐进去，你看他又想，他想坐进去啊，去吃海底捞，想蹭顿饭，蹭。欢迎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姐姐们啊，这里是九寨沟熊猫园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九寨沟熊猫园的海嗨啊，现在看到的是九寨沟熊猫园的海嗨。海嗨是我们圆圆和林斌的孩子啊，圆圆和林斌的孩子。我们喜欢大熊猫的姐姐们可以帮忙点点关注，点点赞啊，捞月亮，捞月亮的灯牌应该是那个月亮那边过来的是吧？捞捞捞是我们海嗨的弟弟啊，捞捞是我们海嗨的弟弟，和林岩很像是吧？啊，林岩，我之前有看那个他们的视频。到成都请我吃海底捞，感谢感谢。我们去成都海底捞报我们海嗨的名字，会不会打折？哎，这会儿奶爸没下来吗？要我去接他吗？又进去了，我们海海又进去了，会免单。这里离卧龙神树坪300多公里，370公里左右。嗯，啊，今天的那四个姐姐。也是通过团购买的票哎，哇，海姐海姐，这里一共居住着四只大熊猫啊，姐姐，这里一共居住着四只大熊猫，分别叫海嗨、星星、天天、小礼物。小礼物今年11岁了，其他的三只大熊猫都是6岁啊，很干净也很漂亮。哎呀，还收拾太空舱。海姐收拾太空舱是把太空舱整得明明白白的啊，有精神了吗？看看有精神了，哈哈，要玩了。我海姐是特别给力啊，看一下她要把那个冰，要上那个冰上啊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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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一点慢一点，要滑冰了啊，我海姐要滑冰了啊。那个冰承受不住你的重量，海姐，那个冰承受不住你的重量。哎呀，踩空了啊，踩空了，要去收拾那个球球，看一下，换一个角度看啊。对着又去玩冰啊，看一下那个冰面，他脚哎呦一上去，看那个冰面就被他踩了。玩冰啊，哇，这么冷的天气他还去玩冰。各位姐姐佩不佩服我们海海？熊猫喜冷不喜热啊，熊猫喜冷不喜热。哎呦，拿出来，出来，你出来。感谢感谢关注啊，感谢关注啊，我看着都冷啊。对体重迷失了自信啊，这个还可以拿出来。对了，这个可以拿出来，扔玩具了，扔玩具了，放了2天在那儿，看扔玩具了，很嫌弃的那种扔玩具啊，上来又
上来又下去，下去又上来啊。海姐身高175左右啊，又放回去她还。嘿嘿，喂，哎，在直播的要好要的说明天吗？对的，太好了，好的。哪个？哦，要得要得，好，好要得，嗯，好，拜拜。模特身材啊，模特身材，还扔到这就不管了啊！我们海姐扔到这就不管了，她尝试去收拾那两个啊，还哎呦，还生气了，她把那个冰块掏出来了啊！嘿，看我们海姐，海姐是特别给力的啊！哎，她说你过来呀，你过来呀，我要把你扔沟沟里面去。对的，好开心啊！哇，这个力道好大、啊！哎呀，拿出来了，拿出来了！看到我们海姐，哎呀，看我们海姐，害羞了，害羞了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翻滚吧！赶快录屏啊，翻滚吧！看我海姐。老给力了，老给力了，玩起来了，高兴的玩起来了，特别高兴啊！我们海姐身手不凡啊！还有这个还没扔下来，是不是海姐？刚刚那个是鸟叫声，没事的。哎呦，哇，这个姿势录到了没有？这个姿势录到了没有？刚刚这个姿势录到了没有？各位姐姐。好好，被你成功扔沟沟里面了，看他又去了，又去了，看，看看，看看，那个是鸟叫声，没事的。他刚刚听到是鸟叫声啊，一个侧踢，那个是鸟叫声，没事的。我后面有鸟叫声啊，他听到了，看一下，他听到鸟叫声了啊，没事的，鸟叫声就把你吓得跑树上去了。哎，你们这帮鸟不要吵。